恒大为什么要到海外发行债券啊，来处理海外债呢？它处理的是失败的。更重要的，在金融界都有很多的实际上的证据证明，恒大的老板们不是一个两个，在海外有庞大的资产，很明显的是恒大一年中间偷偷摸摸运出去的，要不要处理？大陆上到现在才会针对他们几个人做留置调查、刑事强制措施，就表示大陆的相关单位逮到了他们把资金流往海外藏匿的一个证据。有这种情形的话，就要更加严格来处理。台湾很早就根据这个原则，大概2010年以后，产业的人不可以经营金融事业，顶多只能当小股东。恒大这个要汲取教训，总清查一下，还有哪些产业控制金融系统，全部重清查，这个才是走出健康式的清理，不是雷曼式的清理。